芋泥千层蛋糕。哇，四层芋泥，紫薯芋泥，这个也看着太治愈了吧。里面是有整块这个芋泥的，这里面都能吃点那个芋泥颗粒。果然甜品可以治愈一切不开心。来个蛋糕，哇，真的，奶油成厚了，哇塞！哎呀，
外面这一层是白色的巧克力。哇，满满的幸福啊。Hello， 今天吃个蛋糕。都不忍心破坏它，长得太美了。太好吃了。这能吃吗？这啥玩意？竟然不是巧克力。满满的奶油，家人们吃蛋糕。哇，双层加厚的。满屏的快乐。这个不能吃。
哇，这个果酱多的都溢出来了，哇塞！哎呀，满满的，哇塞，哇，满满的幸福。这个能吃吗？拍大蟹。哇，到处都是贝壳，这个全是假的。放后边。哇，这奶油成厚了。哎呦，饭吃了。剩下留给我老妈啦。